唐德宗出逃。唐德宗李阔年轻时赶上安史之乱，领兵作战，征讨四方，立了很多战功。等到自己继位当皇帝时，朝廷的权威已经被削弱，很多地方不再听从朝廷的命令。李阔下定决心要消灭掉那些不听话的地方势力。为了筹集军费，李阔开始疯狂敛财，不但加重赋税，而且还向官员索要钱财。于是那些官员又加倍征收赋税，百姓活不下去，又只好逃到那些朝廷管不到的地方去生活。但唐德宗并不在乎，唐德宗召集军队想要出征的时候，却不愿意给军队赏赐，引起士兵愤怒，大家开始拿着武器攻打京城。唐德宗惊慌失措，匆忙逃出了京城，那些搜刮来的财富最终又全部落入了别人的口袋。